你能不能说一些我的名字吗？我叫我爱你。你叫我爱你，对。你知道我爱你中国是啥意思吗？是什么意思？我喜欢你，喜欢？你喜欢我吗？我喜欢你。他说你是个骗子，骗子我也喜欢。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对，我昨天才来的。哎呀，你这还连了个外国友人嘞！天呐，很高兴认识你啊。我很高兴认识你。那啥不会说了，嗨哟，认识你非常高兴。我也认识你，非常高兴。我第一次连，我们不是一个国家的人。你现在在哪里？在我们中国吗？我现在在你心里。在我心里，我也喜欢你。你看行吗？我非常喜欢你。我也很喜欢你，我猜你在你心里。在你心里，我关注你，你关注我我吗？好喜欢，好的，我关注你。省着我从来都没连过，就是我们不是一个国家的人。我第一次开播的，你知道吗？我感觉有缘分。就是我们俩就是第一次开播，第一次开播嘛，就是认识就是缘分呗。你是啥主播呀？我是卖红薯的主播。卖红薯的主，啥样的红薯啊？甜不甜呀？烤红薯的，甜的，非常的甜，甜的想呀！你的吃。中文说得很好。哎呦，没你说的好呢。那我是中国人，所以我说的中国话比较好一些。我有点懵逼。那你是啥主播呀？我都跟你说了，我是卖红薯的。其实我今天没有出门卖红薯的，因为今天下雨的。如果明天不下雨的话，那生意会好的，你知道吗？我这榜二的人说你别理他，你别讲话，说不让我听你讲话。因为他吃醋啊，他是不是你男朋友？不是，应该也是你们家那边的吧？不是我这边的。他说你是个骗子，骗子我也喜欢。就是挺好的，挺好的，对啊，谢谢你喜欢，你不要听他，他吃醋，他是小朋他友而吃已，醋啊？你是对，哪个国家的？你是非洲吗？我是非洲的，那你是在哪里？我在东北。看你粉丝来这边吃醋，他说不要和中国女人在一起。Hello, How are you? fine, thank you, and you? What's your name? 含羞草，啊？含羞草，含羞草。That's good. That's good. 别走，don't go，I'm not going. What's up? not going 是吧？停Okay, okay,，stop，okay. I got it. OK，哎，这小帅哥挺帅啊、哦，Do you know my name? And your name? What's your name? My name is 我爱你，Slowly，我的名字就是我爱你。喜欢你呀、啊、，I love you 啊，I No，love you。你能不能说一下我的名字吗？我叫我爱你。你叫我爱你，对。你知道我爱你中国是啥意思吗？是什么意思？我喜欢你。喜欢？你喜欢我吗？我喜欢你，Where 什么 country 哪的嘿嘿，人儿？我是非洲的，非洲的，是什么国家的？肯尼亚。肯尼亚。哎呀，你是黑龙江的是吧？我不是黑龙江，我是辽宁，东北。东北人。我再教你一句那个沈阳话吧。好好。你是哪嘎的？你是哪嘎的？啊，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是哪个地方人？哦，你说我是肯尼亚那嘎的，我是肯尼亚那嘎的。对，记住了啊、嗯，记住了。哦，我再教你一句啊，好好，靠边儿，靠边儿。
啊，什么意思？扣边哦，儿，滚！不是，谢谢吗？比滚还能好听一点儿，啊，就是让开，就是你挡我路了，扣边儿，扒一下扣边儿，扣边儿哦，但好。不是说滚，你要说滚，那人该揍你了。哦，你知道，我知道，那你知道，现在在哪呢？在哈尔滨，哈尔滨呐，哈尔滨也是东北。我是东北的，我在马路牙子布罗卡图鲁比的。我这个马路牙子卡秃噜皮了，那你下回小心点儿，别卡秃噜皮了啊、哦！下回好的，可得好的，小心点儿了。好，你不很会，帅，谢谢。为啥你不上我们沈阳来呀？你是在那留学吗？我不是，工作呀？我是在中国卖红薯的，卖红薯，烤红薯的，卖地瓜的，那怎么还卖外国地瓜呢？中国地瓜卖不了了。我卖的比较好吃。啊，你的卖的挺好吃的，我关注你不，了。别走，好的，好的。别走，真的挺帅，这小帅哥挺帅，帅用英文怎么说Handsome。？Handsome，对，我知有，道漂亮是 beautiful 是吧？是的，我多少也明白点英文，你的英文我觉得挺好的，我会说 "Oh my God" 我的天呐！，Oh my God，you handsome 哈，Oh my God，用东北话怎么说？东北话就是，哎呦我去了，哎呦我去了，哎，我去了，你可以说中国话是不是啊？我不会。不会，你少说一点嘛，多少说一点嘛，真的我不会中国话，怎么办？我还想怎么学习。办？你这不是在说吗？在说中国话吗？我在说英文。你在说中国话？你敢直播？那肯定多少要说一点中国话呀！你不说中国话怎么直播？我会一点点。你怎么会连到我嘞？你说？我也不知道你在哪，我看一下怎么连到你了。甘对肃啊，哦，我在甘甘肃，肃啊，现甘在在肃，哪里啊？我也在甘肃。不是啊，不会吧？真的，你不是显示在湖北武汉吗？以前在湖北，现在我在甘肃。在甘肃哪里啊？我这里不太认识，因为我刚来的，我昨天才来的。哎呀，你这还连了个外国友人嘞！天呐！很高兴认识你啊，我很高兴认识你。那我把你关注上好不好？好的，好的。我以前交过外国朋友诶，哪里的？那个也是南非嘛，南非的。对哦，啊，在甘对，肃吗？在广东，在广东，哦，你还去过广东？对。我也去过广东，去过深圳。其实我现在在武是汉，吗？但你离在开中武国汉，做什么工作啊？在马戏团工作。不错嘛，你中国话说的这么好，听得这么溜。没你说的好。我是中国人，当然啦。Nice to meet you。me too。我也。你不要说英语啊，我很丢脸的，我都忘记完了，我没学多少也忘记了。还是我刚才说英文，你都听得懂，太，那么我觉简得，单的两句肯定啦。我也中国就是这样，我就会简单的那些，你这可不是简单了，你这是不简单。啊，那都不错了。外国话，你吃饭了吗？我都忘记了。Have you eaten？那你可以教我甘肃话，你在甘肃，甘肃是个城市还是是个什么？甘肃是个省份，在哪个城市的？在天水，甘肃的天水，我听过甘肃，但是没去过。甘肃兰州。兰州我听过。中国欢迎你啊！谢谢谢谢啊。